打呼其实分成4种声音。对，有哪4种？是不是吴院长要亲自帮我们示范一下？因为我自己都有。第一个是这种，这个其实是悬雍垂的波动，是那个还好，那个因为我们华人86%都打呼，是常跟的 data。可是如果是这种，那是鼻子不通的，那也是在这个上颚它的波动。那第3个呢是往后开始的，那舌头开始往后。第4个是最讨厌，是你睡着以后都，这个就标准的呼吸中止。所以这种鼾声分4种，但是你会知道说打呼谁都有啊，对啊，要不要治疗，那个就要把它分类分清楚。